那个天是要下楼了吗？天哪！哇，下好大的雨哦！天哪！那个围要洗了呀。啊，下雨了嘛，等儿天晴了我就洗。刮起刮起，给它洗干净。先焯下水，加葱姜料酒，煮出血沫了，把它捞出来清洗干净。小料子没点葱姜蒜颗颗就是了哈。锅头来点油，把尾巴倒进来先炒一下。加葱姜蒜颗颗，2勺豆瓣酱，干花椒、海椒，喷点料酒，可以加水了，加点盐巴。生抽、老抽，不晓得放啥子香料的就放点13香。反正就是乱放呗。对，就省事。今天下雨太适合睡觉了。睡觉打游戏。不让你走啊！这会儿煮好了我一个人吃。最后加上几颗甜蜜的冰糖就可以了。合适这个味道。烤上锅盖，给它卤个40分钟。哇，那个尾巴看起烧的糯叽叽的，怕流了。把土豆放进来了，再烧10分钟，把土豆烧趴。可以了，倒青红椒。断生出锅，耶！今天都不用喊，那么直觉啊！好，那双给你。你忍不住啊。看起来可以哈。怎么样？可以。果然和我想象的一样，糯叽叽的。你们光吃土豆嘛，你尝一个尾巴嘛，好好吃哦。简直是永远单身。夹不出来呀。滑溜溜的。哎呀哎呀！那个本来是老板给别个留的，雨太大了，那个人没来取，然后我就说，我说我买了嘛，你刚刚回去躲雨了。有人买不着。泡呗。我觉得这个姜豆都有点泡趴了，不好吃了那么吃起。跟辣椒好吃。明天把这个酸姜头炒肉可可，那你有姜豆。安逸。
咋了？噎到了。揪下耳朵，快揪下耳朵。揪下。揪耳朵可以用吗？我不知道啊，有没得用吧？要不然吓一下你。有没得用？喝口水好点没嘛？哦！你不是说土豆好吃吗？土豆是好吃，但是肉我也要吃。你没打开了哎。啊。吃了那个，微波吃个姜段儿。解油腻，简直是。这很油然哟。这个土豆下饭啊！可以啊。我可能要再吃一碗。那个尾巴高头全是胶原蛋白，炖出来那个汤都是黏糊糊的。你是因为有咸菜吧，再吃哇？没有啊。哎，土豆果然好吃。金老师果然又有了碗饭，给大家看一下，金老师第2碗饭，有咸菜，哪有啊？没有。有土豆，你给大家看一下好不好？我没有。你现在是个那个叫啥子？称职于吃播。我有个还要饭，要的那么点点。也是第2碗的好不好？棒棒哒！我要再黑碗饭。猪蹄真的是我的最爱呀！好久没有吃猪脚干了哈，今天弄上2根回来吃。那下真的热了哈，出去买了个菜，一身火大焦死。先把它来焯下水，葱姜料酒去下腥，焯出血沫了，把它捞出来洗干净。起锅倒油，先把猪脚干给它爆一下，多给它炒一下，把多余的油脂给它炒出来，加点豆瓣酱。已经闻到香味了哈，加葱姜蒜，各种大料，炒出香味了，可以加水了。水要把猪蹄按到起哈，调味生抽、老抽、胡椒粉、冰糖，中小火哈1个小时。煮点土豆在里头，好吃。土豆焖怕了，加点青红椒，断生了，关火出锅。来点可爱的葱花，好久没吃猪蹄了，闻起好香哦。先来个猪叉叉。猪脚脚吃不吃，婆婆？不辣。不辣呀。你尝个嘛，炖得很趴。你尝个嘛，炖得很趴。那出来是一坨筋肉。
吃肥的不吃瘦的，瘦的吃。吃肥的啊，肥的那头嘛，那头肥。有点烫，有点烫。也是啊。炖的牛扒。可以哈，吃得动哈。我炖的猪蹄真的是太好吃了，刚刚别个婆婆都夸奖我了。你馋不馋？要不要现在吃一个？味道咋样？好吃，我家女王。那不怕你笑。啊。那个猪叉中间都有那个蹄筋，最好吃呀。再来个。只有吃猪蹄才杀虫，真的。哦哟，你说劲嘎儿。那个土豆是煮怕了的。土豆好入味啊！瘦肉你喜欢吃的，我吃肥肉。吸溜就在嘴巴头了。再来一块。猪蹄真的是我的最爱呀。好。干点汤汤来拌饭。哎呦，不要肉了。拌饭好吃。那个蒜都好吃。今天视频到这，祝你有好一口，拜拜！快点，免得冷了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雨。好多粉丝哈跟我两个留言说买了腊肉香肠不晓得啷么吃，今天我们就来弄个腊肉香肠吃。那个腊肉哈，上头好多小毛毛哟，拿回来一定要先给它烧个皮。有个小时候去偷了那个腊肉香肠，然后去烧烤那个感觉，好香啊！你闻到没得？我闻到一股腐味儿。那么香哎，一个香味好不好？可以了，不要怕烧黑哈，烧黑了之后那个皮子才好吃才泡。烧了之后用温水给它洗干净哈。你看刮出来那个皮子颜色还是好看嘛，金黄的。哎呀，好香啊！每次走二哥那哈儿去，走的时候总要给我拿腊肉香肠。我说不要啊，非要给我拿。我说不要啊，非要给我两个拿。不是你鼓捣要的吗？你啷个顶我黄盖啊？你知道的太多了。我只是喜欢说实话。你知道的太多了，我跟你说，欣欣儿。洗干净了，拿去煮起。你一块呀，我一块；你一块，我再一块。哎，刚刚好分焦。
水开过后哈，那个腊肉煮半个小时，香肠可以少煮一会儿，20分钟就差不多了。我来砍个花菜哈，等会儿炒腊肉，好吃得很。那个腊肉哈，哪么多好吃，炒花菜好吃，还可以炒蒜苗儿、炒蒜苔、炒海椒，还可以烫火锅，真的是哪么弄起都好吃。加点盐巴，把花菜稍微给它泡一下。20分钟了哈，我们先把香肠捞出来。哇，好香啊！天哪，那个腊肉还等再煮10分钟哈。煮好了，给它们切成片片。哎呦，有点烧哎！你晓不晓得腊肉香肠啥子时候最好吃？就是刚煮出来的时候。就是这个时候，偷吃的时候最好吃。你一个人吃啊？不然呢？你给我尝一下。没，好吃瘦的。都瘦啊，都是五花肉啊。好香啊。可以吧？好吃。弄个拼盘，一半腊肉，一半香肠。起锅倒油，油热了，把那个稍微肥一点点的腊肉倒进来，多给它煸炒一下，炒出那个腊肉的香味儿。好香啊！倒花菜了。稍稍加上一点水，少来2颗盐哈，扛上锅盖，给它焖2分钟，把它焖趴。花菜烧趴了哈，加蒜苗，和2下，断生出锅。那个蒜苗一加哈，感觉那个味道档次都提升了。好香啊！吃饭了哟。哇，今天过年了嘛，整得那么丰盛。膨胀了，今天2个菜了，去了2个下回来就是不一样，就这么自信。那个腊五花，哇，那个五花腊肉绝了，点点都不肥。哇，今天终于吃上2个菜了。你莫说那些，好像我是克扣的平时。你看你脸都长圆了。真的吗？那我少吃点。妈妈向我们打电话，说你脸都长圆了。我说你圆嘛。不，圆脸是我们的遗传。那香肠好吃啊。多吃。那个花菜吸收了腊肉的香味儿，好香啊哈。你多吃点花菜。我觉得炒蒜苔好吃些。炒蒜苗也好吃啊。都好吃。待会儿给你炒蒜苔，哎呀。我来吃块香肠。我吃过腊肉。你觉得香肠好吃些吗？腊肉好吃些？腊肉。我喜欢吃腊肉。
下次我们走二锅那去，拿点腊排骨，还有猪脚，还有猪脑壳，还有那个板牙。把那个3老屋子二锅干掉。了解。太巴适了！再吃最后一块腊肉，作为一个 happy ending。爽！今天的视频到这儿哈，祝大家有个好胃口，拜拜！我再吃一个，再做一个 happy ending。那一盆在外头卖的88，不过分，不过分哈。卖188都可以。赶紧过来集合！五星大厨啊，今天在线复刻。弄一个，要得。哦，我来酱海椒油，你把菜洗了哈。好。锅头多来点油，把葱姜蒜、洋葱倒进来。香料泡一下哈，免得煎糊了。炸到焦焦的捞出来。那个海椒面有讲究，一半粗的，一半细的。核桃、花生、芝麻再来点儿，加点儿白酒，增香增稠，给它们搅拌均匀。边搅油边搅，免得煎糊了。好香好香好香啊！炸海底板都好吃。加2勺豆瓣酱，1块小小的火锅底料，炒化炒香了之后加水，加点生抽、盐和鸡精调味儿，炸了的小料也一起放进去熬，香。熬出香味了，把那些渣渣给它打了。菜来了，有没得宽粉儿？宽粉儿煮里头最好吃。有灵魂，可以倒进来，灵魂宽粉儿，毛肚最后放。10秒钟出锅。撒上葱花儿，哦，开饭喽！那个菜不喝2个酒哪么得行？喝不得，喝不得。不要加大哇！啊！呜，来，干一个，爽！哇！那个是要比我们那边的麻辣烫味道要浓郁些哈，可能是属于凉拌麻辣烫。是啊，这个海椒好香啊，那个宽粉真的是里头最好吃的，我觉得。糯叽叽的，太好吃了。哎，哇！那一盆在外头卖的88，不过分，不过分哈。卖188都可以。你等会儿走的时候把饭钱给一下。我陪你喝酒。来吧。来，烫在我眼泪头就出来了。哎呀，好辣呀！爽爽爽！是不要添水，还是要找于姐。以后想啥子跟雨姐说。你比男朋友管用。来，干了！交瓶子。那么快？今天视频到这儿哈，祝你有个好胃口，拜拜。我再去拿一罐。要得。走啊，煮饭了。不煮，肚子痛。肚子痛？来，多喝点热水就好了。谢谢。但是今天我们要煮饭了，你煮了。我煮不来的嘛。下面你总会噻，我不嫌弃你。去。下面。啊。那个面煮宽，你把它煮细点。都可以，都可以哈。那个是冷水煮吗？还是开水在煮？开水。哦。要不要炒个臊子啊？那个面光吃能吃好难吃哦。
哎，你客到，我自己来。等到你煮个面噻，你做啥子？小心点。等你煮个面，要把我屋都给我拆了。我又不是美食博主。你不是露一手的嘛？啊？不是吃面的嘛？你切腊肉咋子啊？你不是嫌没得肉吗？我拿那个腊肉和那个外婆菜给你炒个臊子，香得很。外婆菜是啥子菜哟？就是相当于我们那边的韩菜，很香。去给我剥2颗蒜来。来，蒜剥好了。 2颗？你不是要剥2颗的嘛？你不会听话吗？我都是听你的话呀。你无语了，我无语了。再去剥2颗，再去多剥几颗。到底是几颗嘛？多剥几颗，我喊停才停。可以开始炒了哈，起锅倒油。你那个油还是省到点儿了嘛？那个油虾现在那么贵。炒臊子油少了，2个面就不好吃了，好不好？油热了哈，下腊肉颗颗。哎呀，好香啊！那个腊肉一下去就好香啊！那个腊肉颗颗可以给它多炒一下哈，把它里头的油给它炒出来。哎呀，好香啊！我已经受不了了那个味道。然后倒上姜蒜颗颗。现在加上我们的外婆菜。 外婆菜到底是个啥子菜哟？就是外婆家的菜，哎呀，方便又好吃，经济又实惠。倒上2袋外婆菜，哎呀，看起颜色就可以。那个外婆菜炒那个回锅肉也是好好吃啊，一绝。好香好香，有点梅干菜炒梅干菜那个味道。加点生抽提鲜哈，加2颗白糖提味。 倒上葱花，关火出锅。这个臊子怎么样？我觉得那个臊子可以下2碗饭了。你满意就好。煮面啦，我要处理哈。 2把都是细的，爱吃不吃哈？你可以了哈，面出锅了，加上2颗可爱的青菜，淋上臊子，那个油也要哈，就是那个油香。那些调料都不放了吗？不放了呀，就那么个才香。汤啊？我不，我吃炸酱面干溜。哇，这满满的一碗看起好安逸呀！哇塞！味道太好了，赶快来吃点面蓉了哈。我觉得那个外婆菜炒那个腊肉还好吃啊。是不是？外婆家的菜总是这么值得信赖。下回帮他拿哎，些。双鸭。你是 rap 选手哦？哪个厂牌的？耶！下次拿来炒回锅肉试看好不好吃？我发现一个问题，啥子？就是你吃东西的时候，你都会忘记你肚子不痛了。我痛还是痛，真的痛，好痛啊！你再把碗洗了哈，自觉的。你装嘛，你继续装。我没装，明明就痛，好不好你？不可以当演员可惜了，真的是。我就是吃东西的时候就比较忘我，就忘记了疼痛。短暂的忘去了。这下脚脚全是精华中的精华。你不觉得很油腻吗？对，拌面就是这个样子好吃，好吗？
啊，太巴适了！今天的视频到这儿哈，祝大家一个好一口，拜拜。洗碗，很团的。我去给你烧水，热水洗碗。二号，2天没下蛋了你啊，你没得点危机意识吗啊？你说那个二黄他们那段时间都不下蛋呢，都2、3天了。要过年了的嘛，要过年了有啥子关系？他不怕哟。他怕，他更应该下蛋呢。来，屁股，喂，来，这儿还有一点点小黑。洗干净了哈，给它砍成坨坨。可以了哈，再焯个水，冷水下鸡肉，加葱姜还有料酒去腥。准备了点黄焖鸡的经典配菜：香菇、土豆和海椒。没得豆皮吗？为什么要吃豆皮？没得豆皮算啥子经典咯？非要吃豆皮吗？当然咯。冰箱头还拿个人。OK。起锅倒油，把那个鸡油给它熬一下哈，香。放鸡嘎嘎了。哇哦！把鸡皮哈炒得微微发黄，倒葱姜蒜颗颗。把那个葱姜蒜爆出香味哈，现在放我们的灵魂佐料豆瓣酱，是放黄焖鸡酱好不好？加上3大勺，那个酱还方便呢。是哎，现在直接就放那个黄焖鸡酱的时候，都用不着炒糖色了。而且像你那些不喜欢吃豆瓣酱的，就直接放那个酱就是了。主要是更加的好吃，更正宗，是不是？对，下水了。正宗的山泉水是。咕咚，好了，把鸡肉按到起就是了。加点盐巴，把香菇倒进来。黄焖鸡主要就是焖它20分钟。中途把土豆倒进来，继续煮。好香啊！土豆断生了哈，把海椒和豆皮放进来了。出锅了！哇，你闻到香味没得？我闻到了，闻到了土豆的味道。去要饭噻。来谢谢。今天这么积极，那个香味哪个受得了？给我尝一个。果然很好吃啊，那个。好好吃啊！那个土豆简直绝了。那个鸡肉好嫩呐。那个味道确实比我自己烧的要好吃些。我尝下那个豆皮的。我蘸点那个汤汁才好吃。果然比你上次弄那个好吃多了。会不会说话？好好说。主要还是你弄得好吃，你弄得好。虽然说那个调料也好吃。最主要还是弄得好，弄得好跑前头。对。再好吃的酱料还是要手艺来成弄嘛。对。对。那个汤拌饭好好吃哦，都可以不吃肉了。那你莫吃了，我吃。不，我还是要吃。我要吃。抓钱找？你吃。那要得，我抓钱。多抓点儿。
我鸡脚都好糯啊。哇，那汤好粘稠哦。嗯，好吃不了。精华是不是都在汤头哦？嗯。怎么样，味道？那个汤泡饭确实好吃。安心很。我再下一碗饭泡汤。今天视频到了哈，祝大家有个好胃口，拜拜。我把锅舀出来，把锅端出来，我们两个一人添一碗。可以。